是无人阵亡。全灭复活不两次，但是他还复活了吗？试炼的剧情真低棒，可惜角色本身就很弱。嗯，我觉得这个剧情是蛮不错的，非比无我，做的蛮好的。同一集哦。要同一回合击败。满堂花醉三千克。因为他这个45级而已，你只要一般玩家还会遇到一点困难，可是我们都已经60几级了，打这个就没什么困难。终于轮到我了，事不宜迟。所以什么的前两关，前两关才是比较有困难的关卡。摸不到，难说哦。赤练改天神兵大翻身，摸不到，那往前进嘛。事不宜迟。给你射。满堂花醉三千克，看我的三千克，好晕。这晕指数。子龙会把不好用的角色重做吗？不会重做。哎，那个叫重，我四象门的本领。他角色要梦战，他会做一个 SP 呀、遥想没错，看看没错，希望不会。